不可讳言的，就是有一种新的生命的感觉哦，就是因为你有了一种可以去跟人家谈死亡这件事情的特权，哦，所以我感觉来吧，来讲吧，我有你没有，哦，我似乎有一种特权，那这个特权似乎是上天的旨意，哦，他似乎要我去讲一些事情，哦，所以我才去弄这些东西出来。那这样的经历其实也让我其实要讲的另外一个作品叫《小确幸》，我真的，我现在是很容易满足的人，真的，哦，就是小确幸哦。我不知道大家对小确幸的定义是什么，就我而言，真的就是小确幸。那个作品其实就是一个生日蛋糕盒，那可能大家觉得这是一个义务吧，过生日就是要吃一个蛋糕，帮小朋友庆生一下，或者就是要帮带小朋友去游乐园，去消磨他的体力，哦，但是现在这件事情对我而言，它比较像是个小确幸，我开心，我有机会做这样的事情，哦，所以这个可能是一个蛮大不一样的地方，这样子，谢谢。好，那我就我就接着前面两位老师在谈的，我自己在看这个展览的时候，我觉得他给我印象最深刻就是，这虽然看起来是一个动画展览，但是它是一个前动画时期，也是一个后动画时期的展览。之所以前动画时期，就在于说，其实我们现在大部分人所理解的动画，就是快速的影像，就是影像，然后是比较是影像，然后在所谓的前动画呢，就在于动画之所以发展出来的成为动态影像的这些物质性的基础，其实已经被我们大幅度给忘记了。就像说我们在作品当中，我们会看到那个快速的之前西式的玩具嘛，或者快速的转轮，然后你看到马在跑啦，或者是说人物在动啦，这种其实那个快速的转动这件事情的那个物质性基础物质已经不见了。然后我们现在在谈的动画，包括好莱坞的变形金刚这些动画，全部都是影像，只有影像。我们大部分的理解对于动画的理解就只有影像。其实我们已经忘记，在影像背后，其实刚刚两位老师提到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10万青年10万肝。这个是由所有的动画师用肝去换来的，用他们的年轻，就是说之前的这个物质性的基础，在影像时代，它其实是用人力的劳动去把它撑出来的。那这样子的一个10万青年10万肝，如果这件事情被忘记了，支撑这个的物质性基础被忘记了，那的确我们就只能去换肝，用我们年轻人的肝，用老师的肝去换大家在看动画那个2秒钟的爽。大家忘记了，这是肝换来的。对，然后之所以它又是一个后动画时期的作品，就在于大家看到的这些不管是动态的影像，或者说这些角色，它纵使是以形象的方式出现，但是它的这个如果说它没有这种物质，包括那个翻转皮尔啦，或者说这些所有的作品，如果你没有看到那个东西没有在动，那些机制没有在动，那些物件没有在动，你不会说，然后它没有造成一个整体的影像，你不会说它是动的。可是这个动画，这个现在我们所看到的机制，看到的媒材支撑出来的这个影像，跟前动画时期有什么不一样？它不一样在于，我们不一定需要人去动，我们不用。它不再是一个机械的时代，它可以是一个自动控制时代的一个运动的方式。那在这样一种自动控制时代的运动方式之后，动画影像之外，人的可能性在哪里？其实刚刚江明老师讲到一个非常有趣的，就是他希望找到一个小确幸可以发生的地方。你如果
没有用你的手机去照它，那个小确幸不会出现。也就是说，我们其实用机械或者自动控制的方式降低了我们劳动的负载，但是我们的乐趣在于我开始愿意去跟它互动成为这个展览当中后动画时期一个非常重要的特色。它不再是电脑帮你决定你要做什么，它不再是其他事情帮你决定你要做什么，而是你自己必须要去找到你自己的乐趣。它纵使它的那个物件，它纵使是贴在那里，你也要贴近去看它每一个表情，你要往前往后，它每一个表情，那个整体的表情的状态，跟你近看的那个表情的状态，跟那个物件的组合，那个整体的感觉是不一样的。后动画时期，它的可能性，可能一方面出现在我们可能有新的像 Maker 这样子的一个趋势出现，每一个人或者说更多的业余的，或者甚至是专业的，但是他不需要一定以大量的时间、大量的肝去换取那个一两分钟的快乐或者是愉悦感，他可以开始去从事小型的制作，然后这样的小型制作其实它可以带来新的乐趣。这是 Maker 的这样子的一个趋势为我们带来的可能性。另外一个趋势就是说，观众纵使他没有制作的能力，或者说他还没有想去制作，他也可以透过自己的身体的移动，透过自己的一些动作，去为自己找到每一个人跟别人不一样的乐趣。我觉得这是一个后媒体或者说后动画时代一个非常有趣的现象，也就是它其实是一个不是劳动力的支撑，而是一个新的小确幸、幸福的、热情的、互动式的一个趋势。对，那所以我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有趣的状况。不过在这里我就有一个问题想要请教戴老师，就是如果是这样子，到底它影像的位置，或者说它它跟我们传统的，虽然说你没有很在意动画整个产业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可是我想大部分的学生们，或是说大部分的艺术家们，其实还是会在意说，到底那在影像跟观众跟艺术家中间，他到底要怎么样去调配自己在动画产业，或者说未来后动画产业它可能位置。那其实我觉得大家，我不知道我自己是蛮关心的啦，或许是我代替一些朋友问这样子的一个问题。我其实蛮喜欢国伟用的词哦，后动画，谁想的？不过这个词蛮好的，我喜欢后动画。好，我觉得各位可以想看看啊，以前什么东西可以让你震撼？进电影院可以让你震撼，因为那个画面好大哦，那个声音好强哦。那我觉得回答国伟讲的这个所谓后动画这件事情，什么东西可以让你震撼？再加上什么样的科技可以让你震撼？我觉得这个答案就慢慢清楚，哦，我们现在已经不再是一个纯平面，只能靠投影或者只能靠平板的世界。我们有越来越多的触感的东西，有越来越多可以去闻到味道的东西。我觉得这个可能都会是后动画的时期带给我震撼的这种可能性。所以我会觉得传统的影像或是传统的做法，它可能也会慢慢被转换，也就是可能以后大家要接受震撼这件事情，不再见得一定要去电影院，可能是在台北数位艺术中心插个电帮你弄一个什么东西的你可能会有比超乎你去电影院看电影更大的震撼。我觉得那个可能是后动画会有。我想各位都有个经验嘛，你去了那个
美国的这个环球影城迪士尼，他都跟你讲 4D、5D， 椅子也会摇，跟你洒水，跟你闪光，有没有震撼？当然有，那个震撼更大一点，最好还有烧焦的味道，让你闻得到。所以我觉得，所有的发展其实就只是在让你更强的感官的刺激。所以我想要稍微慢慢的回答博伟的问题，就是后动画，各位看得到，如果你今天抽一根烟，这个香烟的烟雾就只是这样往上，你只能用观察跟想象，这个烟对你就跟以前不一样。你今天抽完这个烟之后，这个烟会回来跟你敲敲头，因为你可能有一些什么 sensor 或者一些什么吸引这个烟的风向的东西，你抽出来的烟都可以跟你互动的时候，我觉得那个就会有更大的刺激，它可能对你会有更大的，所以相对的，无生命的东西慢慢赋予生命，它不会只有影像，影像应该是老时候的这个阶段。新的时代的所谓赋予生命的东西，我们都知道互动啊、感测啊，就像你坐个椅子起来，它可能会给你一个简单的 response 回应，这个可能都会是我所谓的 animate 的范畴里面的东西。那如果各位可以这样想象，它就不会只是一个影片工业，它几乎是一个生活工业，它几乎是一个生活里面随处可以触及的东西。我觉得这样或许所谓后动画吧，可能会有产生工业后工业后什么东西的。我个人是比较往这个方向去思考，所以我的作品里面其实它的影像性会存在，它的存在不是主角，它会变成就是为了我完成我刚刚讲的，为了这个动画的刺激的目的而存在，所以它可能会有越来越多的东西的加入，比如说我的有一个作品叫《看谁在说话》，这个作品其实它是一个互动作品，那它用的是最近大家流行的智慧型灯泡。各位，它是一个表情。我们以前对表情联想可能这个肤色，你怎么去处理你的肤色？那就化妆。我是透过光线去处理它的肤色。这个肤色呢，是由环境的互动所产生的，也就是即使是环境的声音帮它上妆，用这样的方式来呈现这样的一个作品。所以我想这个可能都是我定义所谓后动画时期的一些想法和做法。谢谢。你这么快，我已经。那你要不要再多讲一点？不是我，大家尽量想睡觉。是不会，不过我想大家应该有心目中有一些问题，有没有朋友想要先赶快趁机先请发问一下？赶快，有没有？现在外面下雨，走路。没有吗？有没有？有。好，那个我想就是先回到今天的主题而言，活化方法。今天大部分的作品都是用到一些传统动画的元素，在现在的大环境来说，有一种返璞归真的感觉，让人耳目一新。这就是的确让人就是看得会很愉快。然后，既然生命的话，既然你把它活化，那它一定会有成长。那我想问一下，就是说你之后的想法或一些计划，就是怎样把这东西继续延伸下去，让它有成长，会是变成就是现在大环境下的数位化吗？或是你有自己其他的想法，可以跟我分享一下？这个问题非常好。首先要回答这个问题之前，我想要先回答的是，这次展览是6个作品，
我至少想了30个作品。哦，我刚刚不是说想要积极的生活吗？哦，所以我真的就积极的去想了30个作品。那这6个作品都是属于比较简单、容易达成的。哦，我就在大概一年的时间之内把它完成。其他的都有点困难，而且有些技术我还搞不懂。好，所以我其实你刚刚讲成长这件事，我觉得很好哦。也就是说，对我来讲应该不是成长，而是说我有阶段的在思考，就是可能我先完成某个阶段的部分，然后再完成第2个阶段，然后再完成第3个阶段。如果执行长给点机会的话，我会继续把它给做完这样子。那我的未来就跟大家生活的未来是思考是一样的，我只会想要用比较是跟生活面、未来生活面比较相关的这样的东西来做创作。那我不知道现在这一波是所谓的3D 列印，我也不知道下一波会是什么。但是下一波来临的时候，可能就会在我的作品里面呈现。我所谓的回答这个成长的问题。